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说一个比较少见的故障情况。有时候这一颗硬碟会出现奇怪的异音，然后就卡住进不了系统，然后系统会判断说上一次不正常关机，会一直在那边扫描。但这时候啊，你不要以为硬碟一定是故障的，必须要把它拆下来检测。这是已经拆下来的硬碟，它已经用了蛮多年了，从103年到现在大概已经用了10年了。这一颗还真是蛮耐操的，现在把它装到电脑上面看一下。现在将这一颗硬碟装到电脑上面看啊，都是很正常的连坏鬼都没有。然后使用时间总计6273小时，开机次数啊9579次。到底这是什么情况？我们回去看一下那个原本那一台电脑上面的供电线。现在回到原本这台电脑上面啊，来看一下怎么回事啊。可以看到它原本这一颗SATA接头啊，已经有点变形了，中间有碰起来。那这个情况啊，就会导致硬碟的供电接触不良。一开机的时候啊，就会听到硬碟有异常的声音，会以为是坏鬼。这个接头是没办法修复了，就只能找另外几个接头来用了。这个还算良好，我把它装上去。开机看一下。好的，那原本这一颗传统硬碟也正常读取到了，所以这一颗硬碟是没有故障的，它只是因为供电接头的问题导致接触不良。那这个就给各位做个参考。今天拍到这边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